主角还活着，为什么我想告诉大家无人生还？为什么结尾只有多杰是单独和夏然告别的？为什么案件开始的时候谨慎稳重的夏然会把多杰忘在拘留所？明明是部悬疑片，为什么总觉得它是一部哲学片？李红在匪群里究竟是什么角色？他是又如何一步步走向深渊的？为什么会计是必死的？他最后给北上烧的话代表什么意思？猫头鹰是主角夏然的代名词，也是贯穿本片的象征，但电影里只有一只猫头鹰吗？今天这条视频后期会跟大家聊一聊你很有可能没有发现的另外一个结局。看完这部电影之后你会发现这其实并不是传统的悬疑犯罪片，因为它比起细节逻辑阐述更重视整体框架和氛围的烘托，而且还有很多意识流的描写与镜头，所以存在着许多留白和想象的空间。接下来我们会一一解答这些问题。温馨提示，此视频严格来说更适合观影后的人观看，且接下来的内容会涉及到严重的剧透和主观猜测，请没有做好准备的朋友谨慎进入。电影讲了一个很有老江湖气的边塞故事，荒地和风沙，老枪和出力的纹理引出了一个叫盲崖的地方，警察局只有3个警察，处理的都是民众琐事，大家都奔于生活，贫穷简单但也危险。除了天灾风沙之外，还有围聚过来的悍匪，他们刚登场就杀了加油站的小哥，杀了司机，杀了救回悍匪老大赵北山的医生。之后便是两边2条并行的故事线。匪帮这边，赵北山因为医生害怕多加了1倍的药量，所以昏迷在床一直没醒。底下的小弟动了歪心思，想要吞掉赵北山之前安排人在盲崖藏下的钱箱，而钱的地点则由在盲崖生活多年的老板娘李红掌握，她也是这个匪帮里的大嫂。匪徒们对她也是面上客气，手上不客气。他们围绕着群龙无首下的分赃不断内讧，直到赵北山苏醒。另一边，派出所的故事线是调查加油站的杀人案。夏然开着小卡车去加油的时候，发现油全部都不见了，而且屋内也空无一人。他后面就在地下室发现了3具尸体，被胶带随意的缠绕捆绑丢在地上。他们展开调查后，民众开始跟他们反馈了一个情况，这家会莫名其妙多了一个大坑。夏然等人就发现了，坑上都会绑一个红绳作为标志。紧接着，他们找到了2箱匪帮藏着的钱。夏然更是通过出入口的人员记录册发现只有这几年建造这些地方的施工队有异常。两边的故事就是这样明朗了。之后就是匪帮和警察的纠葛，匪帮要钱也会要命，警察则是需要在民众多火力少的情况下保住百姓，争取救援。这场斗争是有限的，因为匪帮图谋的就是独属这里的一个特殊时期——大风沙。这个灾害即将来临的时候，玛雅的各种供应都很容易出现各种问题，他们能轻而易举地封闭这里，但也是有时间限制的。风沙来之前最好要离开，不然他们会被一起困住，等到风沙过去他们也走不掉了，很容易被警察的增援包围。前期剧情大致是这样，接下来要聊的就是电影里一个很关键的剧情点，最后的那场沙尘暴。遮天蔽日的风沙成为了这片荒地的天堑，悍匪们带着钱想赶着大风来之前离开盲崖，他们武器精良，人员众多。主角怀着献祭一样的心情追上去，想留下赵北山。所以当所有人都开着小卡车狂跑，想逃离天灾的时候，就夏然一个人骑着辆3轮摩托就冲进了风暴里。等他醒来时，只剩下他一个人活着，还有行动能力。他抓过一个匪徒，问头目赵北山的下落，匪徒奄奄一息，说赵北山没走。到这里我觉得有些离谱，但是可以存在，可以接受的。可众所周知，离谱的事情发生多了之后，它本身真实性就会被质疑，另一批人则会开始认同宿命论，也就是电影正片播放的主论调。主角最后还是一个人活了下来，但我是另外一派，怀疑真实性的那一派。我们串起来聊一聊。首先是在这场吞天的大风暴里，主角是一个腿脚不利索，没带什么防护措施，开着3轮车就冲进去的普通男人。但不仅安全的冲进去了，还安全的从里面出来了，这是离谱的2件事。其次，他不仅冲出来了，后面还能跟赵北山进行殊死搏斗，这是离谱的第3件事。而且他不仅殊死搏斗了，最后还能好好的站着，除了有些瘸的老毛病，几乎没看出什么身体上的大毛病，这是第4个离谱的地方。因为大家去看那段打斗戏就知道了，夏然那个脊柱是可见的在摔在折，打到最后活下来半伤瘫痪，我都觉得是正常的。而且还有最后一个战局的反转点，赵北山拖着夏然去看最后一个战友多杰的时候，他没有看到从不失手的蛇头胜利，反而看到他瘫坐在长椅上，身中一弹，濒临死亡。地上本该死去的多杰身上反而拿着蛇头的长枪。要知道，多杰被倒下木门砸中在地，蛇头还踩在木门上，用斧头砍了整整好几下，不仅没有失去行动力，最后还能给蛇头一枪，我觉得可以说是奇迹了。这是最后一个离谱的地方。另外还有一个离谱的隐藏点，我最近买了台新手机，旧的让转转上门回收了，给出的回收价高的离谱。大家买了新的旧的怎么处理？就像我那台 iPhone 15 Pro Max 就找转转上门回收4800多，转转提供优质的回收服务，所有的回收师都经过严格的专业培训，全程标准
化验机。当面包价现场打钱，而且只要我定了时间，回收师最快1小时上门，不光是写字楼还是住宅区都能来。我发现壮壮还不止收手机，是家里闲置的平板笔记本、放角落吃灰的主机显示器，都能一键下单，通通打包带走，不用扯皮，不用到处跑，直接给你省去所有的麻烦。现在打开壮壮 APP 搜索11621，领取580元回收红包，手机、平板、笔记本全都加价收，赶紧上壮壮估个价吧。这5件事每个当听起来都是相信的，但聚合在一起之后，就不得不怀疑它的真实性了。再加上赵北山放弃抵抗之后，他瘫坐在废铁架前，夏然给他铐上手铐之后，也瘫在了另外一边。当时的镜头特写强调了一个画面，两人都在肆虐的风沙里，赵北山头枕着废墟铁架，夏然的头枕着标有未来这样的断裂招牌。到了这个画面，我就觉得是结局了。最后的道别戏看似交代了夏然的去向和未来，看似交代了告别众人后的前进，但其实故事已经提前结束了。夏然头枕着的未来才是他真正的未来，他跟赵北山一起死在了风沙暴里。我们顺着来聊第二个问题，为什么只有多杰单独告别？我一开始也以为他们只是单独作为一个剧情的反转出现，当大家以为他成功活下来的时候，用镜头一转后的消失，告诉夏然和观众他并没有活下来。然而等我后来细想这个角色的时候，产生了一个大胆的猜测，或许多杰这个角色从一开始就不存在，所以结尾道别的时候，只有多杰一个人是在卡车前等夏然，其他死去的人都在巴士上。按理来说，多杰跟着这人一起死的，然而唯独他没有坐上巴士，说明从一开始他就跟其他人不一样，他是另外一个夏然，是夏然的另一面。这场告别不是悼念多杰的死亡，而是夏然在告诉自己，他真的可以一个人前进了，因为这次他没有一个人活下来，不需要再让独立自由的多杰来陪伴。肯定会有人质疑啊，难道凭借着最后的道别戏和反杀的奇迹来怀疑多杰这角色的存在性？当然不是。所以我们接着聊一聊第3个问题，为什么谨慎稳重的夏警官夏老师会在案件发生的时候让多杰就待在地下室听着？要知道主角刚发现加油站案件的时候，甚至连大学生警察简玲这个自己人都隐瞒了，多杰一个普通民众为什么能够知道？真的是稳重谨慎的他一时忘记了吗？其实我觉得不是，特别是看完结局后回过来想，就能发现多杰的一切该做的和他一切拥有的其实都是夏然的。刚开始他出场的时候是跟马小智、曾志阳跑了的问题，马小智说被多杰偷吃了的，当时没有证人也没有证据，夏然是怎么处理的呢？他直接替多杰赔了300块，1头羊的钱。之后多杰说不用赔的，还问夏然说信不信他，夏然都没有正面回应。这里其实有些谜语人的那种奇怪了，后面越想越觉得这个角色有问题，本来还以为会是便利厂或者作用复杂的角色，没想到看到后面就是纯帮手加正面情绪鼓励输出。于是又想起来多杰还说过他没有地方可回，然后一关门就赖在了羁押室，这其实不也是夏然的现状吗？他也无处可归，所以就在闭着眼睛往前，直到黑夜降临的时候他才睁开眼睛，顶着千林弹雨和满天的危险冲锋，这一点回应上了。后面还有一次夏然准备出发去敌营，但手枪里没有子弹了，便提出要借走多杰的刀。这时的多杰不是简单的答应，而是答应后又补了一句你不用问我的，这其实也是一个暗示，代表我的其实也是你的东西。再往后照镜子的故事里，多杰告诉简宁，人在半夜光屁股照镜子的时候能够看到死去的人，他会把什么都告诉你。当时一听到这个故事，第一反应就觉得应该是夏然会知道的故事，因为他的身份就是死亡的报信员，也是见证死亡的人，他有夏然的风格了。当时的多杰是在用这个故事安抚简宁，用死人的再现告诉他对马小智的死不必自责，用死人的坦诚让他想到破案这一乐趣，再用光屁股的设定逗笑他，让他减轻压力。这一系列的操作其实都是夏然先做的，而多杰带他完成了，用了夏然风格式的故事。还有后来夏然去营救人质的时候，本来是把多杰留下陪简宁看好大 boss 北上的，然而多杰却跟着夏然来了，还跟他说是简宁让他来的。这个地方啊，其实细品也有点怪，因为简宁并不是一个会违背安排发出指令的人，更何况对着多杰这么一个强角色。而这里的到来，我倾向于理解成是夏然心里的一个自我保护，营救人质是面临3重风险的一件事。他们只剩下2个警察，自己跟简宁2个。悍匪老大北山还是独自上门放出消息，也不确定是不是又一个陷阱。情报的来源李红也不是他绝对能信任的人，再加上再次孤身深入敌营，还要带走6个人，巨大的压力和疲劳让夏然再次召唤了多杰，于是他就来了，还圆出了一个理由，多杰的存在太顺心了，他每次都出现在恰到好处需要的地方，而且后面简宁死的时候，夏他看到了窗外离开的车队，准备去追。多杰跟他的对话内容也很值得品，那段与其说是最后一个战友对夏然的尊重，不如说是他内心思考碰撞的一个过程。多杰基本没有挽留，也没有嘱托，他好像完全了解夏然，完全知道夏然是怎么想的一个态度。想到这里就更加坚信了，这个角色其实并不存在的这个点。最后还有一个不是证据的证据，就是官方给出的简
介里面提到了，夏然与悍匪的差距是一把枪对上了88把，他跟2个民警对上了40多个悍匪，发现了吗？明明多杰也参与到了里面，甚至是决战里反败为胜的关键，为什么没有提呢？总结来说，多杰基本没有单独出现过，一旦出现，夏然基本也在。关键作用的剧情里，他完成的都是夏然能做的，而又无法做的事情。他们来的地方一样，存在的形态也一样，死了之后站的位置也一样，彼此的东西不分你我，一起决战到最后。再加上官方简介的暗示信息，所以最后决定大胆实锤，多杰就是隐藏版的夏然，他的存在导致了高潮和结局走向的玄学属性加重，因此也是构成另外一个结局存在的关键部分。我感觉这部悬疑电影聊得更多的其实是哲学，不得不问一句，悬疑是什么？我觉得它是悬在眼睛上的刀，是出于强烈的疑惑好奇，在危险可怕也不舍得闭上眼睛的故事。那哲学又是什么？我是谁？我从哪里来？我到哪去？这个经典的哲学三连问毫不夸张的说贯穿了一整部电影，所有主角角色都有这3个问题的回答，所有故事情节的安排冲突都是为了回答这3个问题。所以为什么说比起悬疑片，它更像是哲学片？主角夏然是一名上过战场的士兵，也是一整个排唯一留下的战友，他感到孤独，也感到羞耻，所以他对自己是否应该存在一直抱有责问。他对死亡有向往，但是他又珍惜生命，所以他对自己的去路并不能笃定。他来自战场，诞生于尸山血海，又来自希望，承载着阵地的未来，所以他也不知道自己是从死亡而来，还是诞生于众多生命的托举与融合。这是主角的哲学困境。另外一个对立反派赵北山也是如此，他生于茫崖这片贫瘠，甚至堪称灾难的土地，但他在这里看到了哥哥的死亡，感受到生命的脆弱和渺小。他把枪存放在这，在这开了间美食城，但也把匪徒带来了这，要把这里给毁掉。他既依赖这里，又厌恶这里。他不在乎钱，不在乎命。夏然问他在乎什么，他没有给出答案，可能是认可，可能是尊严。但我看到最后觉得，他是想找到一个归处，这并不是一种洗白和同情，而是一种客观的澄清。舌头是他养大的最强最忠心的武器，他对舌头呼之即来挥之即去，按理来说其实只是工具而已，但舌头的死也切实的成为压垮他的最后也是最关键的稻草。夏然和赵北山有几场对白戏很有意思，可以说他们交锋时间不长，但对彼此的认识并不浅。在某种程度上，2个人有一个共同点，都是疯子，不在乎命，严苛的遵循着所处立场，所持身份的责任与玩法，但本质上不知道自己前进的方向，也对应了夏然告诉简玲的一句话：看一步走一步。简玲单纯的认为这是夏然告诉了他要做好当下的事，夏然否认了，但也没有给出正确答案，因为对他来说答案就是这句话：看一步走一步，代表的是他也不知道怎么走才是对的。他也是迷茫的，但他只知道要前进，这一点跟赵北山是一样的。他不惜命不爱钱，但是要前进，所以他玩命也玩钱，玩死了包括自己在内的所有人。他也没太玩明白，而夏然明白了，他诞生的地方是死亡，也是新生，归去的地方同样也是两者的交汇处。他为的是守住地方，留下敌人，让死去的人不白死，让留下的人好好活。所以他躺在了未来的招牌上，而赵北山只是抱着唯一信任的舌头倒在了废墟。其他感兴趣的人也可以带着这3个问题看电影的时候留神其他的角色，基本都可以找到对应答案。我们再来聊一聊匪帮里有一个特别的存在，李红。他是精于人情世故的老板娘，看似脾气好，美貌又柔弱，但是也敢在危险来临的时候挥动手上的武器，也敢在众匪聚集的时候高声责问他们妹妹的存在，也敢在满是武器和悍匪的大厅直接拉开引线，丢掉手雷，炸毁一切。李红的角色定位有点类似于无害的工具人，因为可有可无，所以举足轻重，又相对安全。可有可无是他本身的危险性来说，没有什么太大的野心，也没有很高的武力值，在众匪的眼里，说白了只是一个头领的一个消遣，面子上不落把柄就可以了，不然他们绝对不会轻易处置他的亲人，更不会在事情发生之后还要众筹赔给他包里的钱。而他的举足轻重跟无害也是相挂钩的，因为心理和物理上都没有什么直接威胁，所以他可以作为人形保险箱被使用，被威胁，被各个立场随意的尝试拉拢。他安全的原因也在这里，因为赵北山清楚的知道，李红一时之间的选择并不代表真正的背叛，因为他很弱小，被拉拢利用的时候只能体现局面一时倒向谁，并不能代表他真正的倾向于谁。因为对他而言，李红本身的态度是在的，首先他没有迫于曲马多的威胁，在他昏迷的时候往吊瓶里打药杀死他。其次，李红的嘴巴严，胆子小，长得亮，不会无意他的话，动作神态语言都可以让他觉得这个人在掌握之中，所以他并不会处置李红，反而借李红之手杀掉了背叛的小弟，借用几枪就能杀死叛徒的赌局，既戏弄了李红，又威吓了手下。而且我们也能从这几段杀不了人的戏里看出，李红并不适合当坏人，他加入的初衷也是有个着落。出于这个走进深渊的第一步，在短暂的生活里，他让妹妹来一起工作，这是第二步。
之后他轻信了匪徒的话，让妹妹离开，这是第3步。后来他又任由自己在匪徒和警察之间纠结矛盾徘徊，这迫使他一步一步走向深渊，直到最后他才发现自己渴望被认可跟匪徒不一样的人，不是一个跟杀死自己妹妹同道的人。他感动，获取了勇气，但也没有了希望，没有了回头路，因为已经没有了牵挂，没有了家人，所以他才主动掉入悬崖，与匪徒同归于尽。会计除非一开始就走，不然他只有死亡这一个下场。因为他作为团伙里最有脑子的，从能力和威望来说，都让赵北山感到威胁。赵北山本就刚醒来，急于掌握局势，填充安全感。3年的失联和匪帮的野蛮发展，让赵北山对自己的团队怀有罪大恶意的揣测。无论对错，这种心理是无法避免的，他注定是个死局。所以会计跟赵北山讲话总是战战兢兢，他很清楚这是赵北山的筛人环节。当一个又一个刺头被挑走后，看似最趁手、最受信赖的他，其实就是剩下最后的一个刺头。不管他有没有反省，他都活不了了，因为3年太久了。这也是会计最后想要告诉赵北山的话。不仅时间在流逝，彼此的信任和关系在消失，主要是社会环境也在变化。他在最后的一刻交代自己的会计名号作为传播的原因，翻译过来的意思大概是，匪方要在没有龙首的情况下稳住内部，躲避追查，是必须需要名望和声势的。引起赵北山忌惮的点，也正是他用来保护之前的武器。然而哪怕说了也无济于事，因为嫌隙一旦产生，他们就无法恢复。赵北山的选择也很明了，没有机会解释，也没有时间澄清。会计最后的话出于忠心和弱小，也有着真正的情谊和不甘心。不得不说，这里的演技还是不错的。我们顺着来讲最后一个话题，夜猫子。电影里指的是猫头鹰，代表的是死亡的使者。我们都清楚主角是猫头鹰，按照我们前面推算猜测，伴随夏然而生的多杰也是一头猫头鹰，而第3只猫头鹰其实便是赵北山。不知道大家发现了没有，赵北山也是一个活到最后亲眼一个接着一个见证身边人死去的人。跟夏然形成了反差的是，夏然身边的人都是被人杀死的，而赵北山的身边的人都是被他自己杀死的。而且很巧的是，亲近的几个关键手下都不是赵北山亲手杀死的，所以某种程度上来说，他也算是一种猫头鹰主动成为的猫头鹰。盲牙是什么？其实前面提到的猫头鹰和发生的事，生活的人可以发现，这里的一切都看不清。表层意思是风沙吹拂的地区会迷了人的眼睛，而深层一点的意思是，这里的人都看不清自己，看不清未来。大学生民警简玲梦想成为刑警，但因为有夜盲症，永远无法实现，也因为夜盲症陷入了迷茫、怯懦，看不清自己，看不清黑暗的世界，既表达他光明单纯的一面，也暗示他无法存活的必死结局。主角夏然看得清夜晚，敢看清夜晚，所以他活到了最后，但他其实也看不清自己，他内心的怯懦和彷徨都隐藏了起来，隐藏在多杰身上，隐藏了在日复一日的守护身上，隐藏在失忆编织的告别结局里。李红也是如此，在盲牙生活多年的他，也没有找到自己真正的想要的归宿，反而丢失了自己仅剩的锚点，死前才确定真正的珍贵东西。最后再看赵北山，他也是盲牙生长起来的人，在这里藏宝藏，忙活了许多年，但什么都没剩下，把最珍贵最信任的人害死在这里。他直到最后一刻也才找到了自己最珍贵的东西。所以在盲牙的人看似说在忙碌生活的忙，其实是忙于生命的忙。这是一个诅咒，每个人都能在生命的最后一刻才能睁大双眼，找到人生最珍贵的宝藏。